乡亲是大好朋友，大家平安，大家好，欢迎收看《华视台语新闻杂志》，看越丰高30年的专题报道。今仔日咱要为渔港的议题出发，要来讲3位失联渔港逃亡的故事。咱采访到一位来自越南河内的大学毕业生阿全，当初用学中文的名义来到台湾，但是为着要趁钱，依持家庭走去做工，变做非法的务工。咱发现讲，这个阿全伫台湾的栖身之所，竟然是无够1坪大的楼梯间。另外，阁有一个失联的渔港阿莲，伊讲这个经营的头家，逐工3顿敢若好食1顿，而且逐工工作的时间超过15点钟。根据统计，台湾即摆失联的渔港已经超过5万人。伊是为着什么原因来到台湾？阁为什么要逃走？还阁走去倒位呢？华视台语新闻杂志来看因的故事。很想家。然后花时间也是等看到自己。要留在台湾这边工作，他们没办法，所以呢，他们做什么就跑。非法渔港无法度露面，白见讲的真实人生故事，就对困伫楼梯间的阿全讲起。过年妈妈传相片给我，就是带我们看，因为那个时候是过年，很热闹，我们在这边看这个就不会孤单，感觉孤单。这是阿全暂时的栖身之地，竟然是楼梯的墩仔砖杂物，用塑胶板架出来仓库间啊，无够1坪大的空间。伊暗时无法度露面，思念亲人的时阵，手机啊是伊唯一的安慰。阿全今年25岁，来台湾拄啊满2冬，一定想袂到，伊原本是越南首都河内大学毕业的高材生，但是青春大好的人生，煞伫2冬前从此变掉。中介人都跟我们说，留学只是一个理由，大部分就是重点就是来台湾工作赚钱。阿全毕业后想要互厝内人过更较好的生活，因此伫2017年，伊向七友借贷交3500块美金，将近11万台票的中介费，看海来台对望。但是这1个月，伊就因为非法工作遭受检举。那个时候我还没有工作证，然后也还没有居留证。他们那个时候做一张那个文件，然后我签名，就是10天以内，我一定要买飞机票回去。哇，那个时候很难过，应该要留在台湾，再找一个工作，再赚一点钱还给人家，等那个还好的时候再回去。阿全无合法的工作证，也就是以民事处地非法外劳，惊现工，惊比料，对摄影机的镜头嘛充满戒备。经过记者再三的沟通，已经不简单才放下记录，带咱到伊工作的小吃店接受采访。熟练的烫面条、青菜，再搁加卤好的牛肉放入碗内，切一大碗这牛肉汤送上岛，就我胖，互人看了根要地暖牛肉面，是阿全上拿手搁骄傲的手艺。晚上9点我要开始上班，到明天早上9点，然后10点我才下班，就是要跑来跑去的，也没有时间坐下休息这样子，所以回到家的时候，我的脚就快断掉的感觉。我有一个台湾的同事，我有什么错？很多次跟我说，我会跟老板讲，很多次，所以每一次上班我都感觉哇，很压力，很多压力，因为今天上班又要碰到他。顶一份工作，阿全伫24小时自助餐店，每天工作超过12点钟，无人想要做的大夜班，伊只有领时薪110块，薪水低，接受刻薄的待遇，甲定的绑架，而且还爱阁随时承担比例的风险。像阿全这款的非法移工，就伫乌市到处流窜。
我现在不合法的人去外面就很怕警察，碰到警察就很怕，而且工作上就很怕同事还有老板就没有还钱，还有他们会报警那些，就是很怕的。81年尾阿妹伊的名，互人真不住联想到台湾天桥，但是一个伫分段，一个煞伫社会上底站。伊甲阿全同款，拢是4年的义工，大学毕业了后，阿妹以学习语言的名义，交4000块的美金，超过12万台票中介费来台湾非法工作。此后，伊的人生搬入黑暗世界。辛苦就是中文也还不会讲，我都没办法沟通。就是全部事情都要会做，可是像台湾人他们会分那个人只要做这个工作，比如说接菜单，然后点餐那些，可是他们的薪水也比我高，我觉得就是被欺负。时薪100块，每天上班12小时，一个月薪资不到3万，少少收入除了交厝租，还寄钱等于越南。对这阵无身份、非法滞留的人来讲，梦想根本是无法度实现。我只想在台湾学中文，把中文学好，还有那个毕业证书，然后我未来可以找到很好的工作，跟那个导游有关。我希望10年后我在越南可以找一个工作，就是关联中文的工作。我很想要找台湾的公司打工。根据调查，全台湾行踪不明的移工人数一共有51482人，以女性为居多，其中越南的失联移工就占了23896名，他们没有身份，没有姓名，就隐身在你我周遭。会想家吗？很nhớ nhà không? Nhà thì nhớ nhưng mà không会啦。nhớ nhà bây giờ ra ngoài muốn về chẳng được không nhiều hợp đồng。38岁阿莲就住伫台北市一个公寓的主体里，来台一冬的心酸，讲到伤心的时，忍不住目屎淋乱。伊是来自越南的偏乡，担起厝内经济，为着来台帮佣，伊缴新台币将近10万的中介费。真正的雇主伫汤有4站楼透天厝，想袂到伊一要好体，煞变成是收金的鸟啊！ Đấy là do cả ngày mình làm đi, có hôm làm 9 giờ 10 giờ tối một ngày, có hôm được một bữa cơm, không được bữa cơm nào ấy, thì mình cứ dọn dẹp suốt thì áp được cái bây giờ là họ lại kiểm tra mình tí, quét nhà dọn nhà xong nó lại lấy giấy nó thử lại, quần áo cũng thế, xong là giặt trải từng tí một, mà sau khi đó thì đã trải giặt từng tí một họ kiểm tra ấy. Nói chung là ai cũng đi làm việc ấy, nhưng mà nói chung là người ta đối xử mình tệ bạc quá ấy, nên chỉ cần đòi đổi chủ thì đã điện cho lao động ấy, điện cho bộ lao động. 照顾一家靠4个人，我拼扫规栋大楼，一天的工时15点钟，煞一个档一日一顿，加凊菜凊饭之机。阿莲向台湾的中介求助，又搁遭受非人对待。Đấy là chị về đến môi giới đi về công ty để đổi công ty thì về đến công ty thì lại chỗ ở của chị nó cho chị ăn ở một ngày nó không chỉ 200 nhưng mà chỗ ở lại không có chỗ ở, nằm cái chỗ phơi quần áo ấy, để không cho một cái mảnh chiếu nằm. 为了生活才逃走外路，以各种形式出现伫李我的身边，夜车洗碗、市场粗工、稳定的工厂甲工寮，义工团体估计人数绝对超过政府的保守统计。它的统计数字只有一种，就是我用就业服法进来的外籍劳工，我拿工作签证进来的，然后他失联了，可是现在就是拿观光签证、拿学生签证或拿婚配签证进来的，这些就不会在这个统计数字里面。义工沦为黑工，背后有百般不得已。 若是越南这个移工行踪不明的比例是上悬，主要原因就是越南当地收取关键中介费，在东南亚各国当国是第1名，嘛比香槟收取费用。普遍来算的话，越南大概就是有20到30万的中介费，在母国他必须用借款或者抵押房产的方式去把它付掉。那这一笔钱，国内的中介都否认跟他有关。那第2笔就是所谓国内的中介费，是每个月的服务费，3年加起来是6万块台币。来，留到，留到。
移民署对2012年下半年成立查处失联移工专案，到2018年底已经查到116947名失联移工，但是更较惊人的数字咧，是对1990年开放移工到即马，已经累计有27万名失联移工。2018年12月，嘛发生史上上大宗的旅游脱团案，2团越南旅行团来台观光，想要到153名团员，竟然有152个人跳机。失联的移工往往对社会案件变成个案问题。被查获到案的，原则上我们会收容，然后就是办理后续的遣返出国的作业。那自行档案的部分的话，原则上我们是会要求当事人就是要在30日内办妥出国的手续，然后限令他自行出国。那一般失联移工的部分，依照我们现行外国人禁止入国的作业规定，会被管制5到8年的时间。依照现行法令，失联移工若是被查到，会开罚3万到15万，终身袂当来台工作。请失联移工的雇主每案开罚15万到75万，避免雇主心存侥幸，劳动部也阁将修法大大提悬罚款。对每案罚15万到75万，改做每人上悬罚75万。但是移工团体认为，提高法则无法解决台湾缺工的难题，学者提醒，杜绝乌工，就要先改变制度，创造了一个中介可以控制外籍劳工、移工的一个制度上的保护。保护谁？保护不是保护移工哦，是保护这个中介的利润，以及他对中介对于这个移工的控制权。可是是国家允许让你有那个条件，让你掌握这个权利吗？是这个制度设计使得他们可以成为奴隶主吗？警察抓我要跑，一直跑，我很累了。忍受长期折磨，身心备受控制，但是犹原欣赏台湾这片自由之岛。这首越南歌刻名国外，好亲像表达阿全的心声，嘛是数万飞行移工的心情写照。海风吹打阿全的目屎，看到远的所在，故乡越南就伫遥远的迄边。因又走伫个铺设地带，徛伫个道站顶，人生就亲像渔船浮咧沉咧，血汗甲悲苦，毋知倒一冬才是尽头。